一个人如果不知道生命生从哪里来的话，他就不可能知道死往何处去。因为那是一个生命的源头啊，你还没有找，如果你没有找到那个生命的源头，那你怎么会找到生命的家？了悟生死大事，那是来到清楚了解我们生命的源头，我们生命是怎么来的。你知道怎么来的，你就会知道我当下怎么跟生命的源头融为一体。安心自在不是等死后啊，是现在当下。所以我讲说我们要了悟生死大事，要了解生从哪里来，我用更白话来讲，我们怎么样早日找到我们的天地父母。各位，你们都有生我们的这个父母亲啊，如果我们迷途了，我们不知道家在哪里，跟家跟父母亲隔开了，小孩子如果他找不到家，找不到父母，他就会惶恐不安，是不是这样？这个大家可以理解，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他内心最深层的痛苦就是心灵找不到家，找不到生命的源头，找不到真正生命的归依处。也就是我们的生命，要知道这个肉体的生命，这个是有形的物质层次而已。我们的父母亲，这个就是属于有形的这个阶段性，但我们生命不是这样而已啊。我们真正的生命，你真正的最重要的，这是你的心灵。如果你的心灵你找不到家，物质再怎么丰富，你都会觉得空虚不安。如果你找不到真正生命的那个家，老公对你再怎么好，你还是会有不安，还是会有烦恼。所以要知道，这个不是见证或是否定你见证或是否定的问题。有的人他认为，我们这个生命就是只有这个肉体啊，人没有灵魂啊，没有来生啊，这个死了一死就白了啊。那是人处在逞强的情况，你不了解生命的实相，所以你外面逞强，但是当夜深人静静下来的时候，你内心一定会惶恐不安的，会苦的。哦，人的生命是物质跟精神、心灵、灵魂组合而成。哦，我们真正生命，你如果没有找到心灵的家，生命的这个源头，你再怎么富有，物质条件再怎么充沛，再怎么多，你都会空虚不安。所以哈，最重要是我们当下活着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清楚了解我们的生命是怎么来的。你要清楚了解，了解之后你才会找到我们的天地父母，你才会找到家。有形世俗的家，我们可以遮风避雨，而无形心灵的家你也找到了，你才会真正的安心自在。
如果你没有找到无形心灵的家，你的心灵一样会像是一个孤儿、流浪儿、找不到家的小孩子，惶恐不安，他会是这样。而有些人他也许觉得我不觉得啊，我不觉得那个重要啊，哎，那是因为他在沉沦，他在沉迷在酒色财气的世界里面，沉迷在物质的享受。但是到有一天他一定会发现内心心灵是很空虚的，找不到家的小孩他会空虚，会惶恐，会不安，夜深人静，午夜梦回，哇，他才会发现再多的否定，再多的逞强，掩饰不了内心的空虚不安。所以空海讲的是真话，是实相。我们越早了解，找到了悟生死大事，生从哪里来，你才会真的安心自在。也就是说你才会找到生命的根源啊，你没有找到这个生命的根源，你的生命就是一个浮而无根啊。那你浮而无根，你就不安了，不安你就会向外抓取的。如果一个人他否定这个生命根源的重要，他觉得那个是不切实际的，好，除非你能够来到真的没有任何的抓取，没有任何的主宰，没有任何的嗔心，不会去伤害任何人，你真的很安心自在，那你可以不去理会那些事。只要你还有贪心、嗔心、嫉妒心，只要你内心还有那些惶恐不安、午夜梦回，还有惶恐不安，还是老老实实回来面对我们自己，你才会真的找到真正的安心、真正的快乐、真正的幸福。好，所以先好好的了悟生死大事，生命的源头，我们生命是怎么形成，我们的生命是靠什么在支撑啊？我们今天你们的课程里面就有探讨嘛，有没有？那个很重要，很重要啊！所以千万不要活着的时候没有好好的去了悟真理实相，没有好好了悟生命实相，然后再厌恶这个生命，厌恶这个地球，然后设法要移民他方世界，你这样真的会错失掉很多的生命，会浪费掉很多的生命啊！怎么样早日让我们了悟真理实相，这才是最重要的课程。 OK， 好，这样子啊。可以补充问一下师父对于生命的定义吗？因为一般人会觉得这个肉体没气了就认为没命了嘛，那师父对于生命的定义是什么？老师。生命的实相远远超越一般人的认知，绝对不是一般人所认知的哦，就只是这个肉体，然后气儿，你们讲气儿，气儿没了就死了。生命是很奥妙的，生命不会死，不生不死，生命不会死。包括这个也要推翻掉很多人的观念呢。你虽然没气，这个肉体它会躺下来，在那里不动，但是你的生命并没有断掉，并没有死亡，并没有终止，你的生命还是一样继续用另一种形态再继续出现。有灵魂，有孤魂野鬼，这个不是在恐吓啊，不是在吓人啊，
事实上宇宙的生命形态它会用很多很多的方式出现，人类所呈现的这样的所看到那是一个很片段很肤浅，就好像说海中的鱼它不知道路面上还有很多动物在跑来跑去，海中的鱼它没办法理解哦，空中还有很多的鸟在那里飞，它只用它所习以为常的那一种思维角度在看。所以希望大家真的要宏观啊，千万不要认为说哎，你一定要拿东西来可以给我量化实验啊，这样我才信，这样你那个世界视野太狭窄了。我以前也有讲过啊，从冰变成水，水变成云，大家好好去体会生命不生不死，只会变化，生命不会消失，现象界的一切都是生生不息，宇宙里面没有真正的死亡。佛经里面也有提到不增不减不生不死啊，那含义都很深啊，所以不要只是看那个肤浅的片段表面，这样了解啊？你越了解实相，你就会哇越来越安心啊。原来一般人看到的那个断气哈，认为那个死亡，事实上那只是很肤浅的片段，生命不会死亡，它只会变化，不断的变化，变化成不同的形态出现。一粒到了种子种下去之后，没多久这粒稻看起来就消失了，但是它转换成为秧苗出来，前面那一粒稻跑到哪里去了？你看哦，那一粒稻米你把它种到土壤里面哦，这个对那一粒稻米而言它代表死亡，哎，你把它埋到土中，你把它进行土葬啊，埋到土中里面，它从个角度来讲那一粒稻它就准备消失了，因为再来几天之后冒芽秧苗出来，跟原来那一颗稻外表形象已经不一样了，已经不一样了。好，再来，也就是说他的如果以从一个角度来说，他已经进入了下一世了，下一世。好，那他变成秧苗，然后慢慢的又长大长大，再来他这一生他又从秧苗，然后就像从婴儿青少年然后成年然后又开花结果，灿烂的过一生，过一生之后再来到几个月之后它就变成为又变成金黄色了，再来你不割它它一样会，这一颗稻它本身它会干枯掉的，从一个角度说这颗稻它又变成好像死亡了，但是它有真正死亡吗？它又结出很多的很多粒出来啊，它的生命从前一世一粒稻，然后又接受天地父母的能量养育，然后它又变成几百个稻米出来，稻谷出来。什么叫做死亡？所以大家要正确理解宇宙里面它是生生不息，没有真正的死亡，只有变化变化变化。至于说你未来的变化是朝向好的变化还是不好的变化，你的命运
你的生命，你的命运越来越好，还是越来越坎坷，那就看你怎么加入因缘。如果你有这个生命，但是你没有好好的珍惜，没有好好的善用，你没有跟众生结善缘，没有修福报，常常用着嗔心去对待别人，常常在那里自寻烦恼，然后在那里怨天怨地，那你加入的是负面的能量，你的生命，你的人生就会越来越坎坷。大自然给我们的都是机会平等，都是机会平等。所以生命，你这一期的生命你怎么去经营让它越来越好，那个就是看你每天你加入了是什么样的因缘，你加入的是善因善缘，你未来就会越好。如果你在这个过程你不断的在怨天尤人，在嗔恨别人，嫉妒别人，排斥别人，攻击别人，你的人生，你的路就会越走越窄，后面就有很多的痛苦等着折磨你，唤醒你。